人，像是去了，你去是不是应该吗？就是去了那个地方。划过全场的围的中心，伸出双手要将你抱紧。那些曾经下着雨淋湿所有思念你的情绪，如果光不能给我指引，把我困在那时间里，那我带着勇气踏着大雨也要去靠近你。我现在才明白你说的爱，是我在失眠夜徘徊的画面。挥别的从前，又一次在我眼前浮现。终于我睁开眼，泪就断了线。伸手靠近你那张脸，犹豫的指尖。